拿挂起的袋单，把钱磕一头，是说谢谢哈。哎，哥哥姐姐们，有没有知道原兄弟屋的主脑壳？那的啥嘛？小仙女妹妹，有花盒，有大头，美女妹妹，好久都想来买了。你是不是昨儿跟我发信息那个？说要买肥肠那个美女妹妹，是不是？那个美女妹妹是不是？耶！我看你照片都恁个乖，结果现场来看到的人长得更乖呀，妹妹。好吃哈，好吃又不贵，经济又实惠，要买都在后头去排队哈。来，亲爱的娘娘，麻烦你让一下。